注意看，这辆看起来很破很廉价的小摩托车，它在全球的销量位居榜首。截至2017年，它在全球的累计销量已经突破了1亿台。它就是本田的幼兽系列，这款车距今已经有着接近70年的历史了。1958年，本田宗一郎想打造一款前所未有的经济实用轻便代步车，在这个理念下，本田的幼兽家族首位成员 Super Cub C100 诞生了。Cub 英文直译幼兽，这个小车首先在日本发售，它凭借着经济实用、小巧玲珑、通勤方便，在日本备受青睐。后来本田又发布了多款幼兽车型，有的可以越野，有的可以市区代步，还有很多的改装方案，拓展出了非常多的玩法。于是上世纪60年代，幼兽开始走出岛国，面向世界。它在全世界凭借着经济实用还有玩具一样的属性，迅速火爆出圈。在美国，幼兽是美国骑士日常代步、钓鱼不可缺少的交通工具。直到2023年，幼兽才以合资的方式进入中国。